1239, there once lived a girl of a royal line. The ancient stories do recall, she was the fairest of them all. In a castle made of stone, every night she slept alone. Any noise that would raise the dead couldn't wake her sleepy head. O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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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.你像家里有那种大宅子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就是像那种马上就要脱了衣服下去游泳的那种。然后早餐是香槟加蛋糕。你的生活有点太好了。我的生活太单调。你看看，我看看。难道不能这样？这只手能够这样弹吗？不行。这是我，这样也可以。对对对，他在你上。傻子，你还是太嫩了，你还是太嫩了。5000公里外，你看到了吗？我将统治这一片区域。一下子特别的想象。那这个冰，那这个像，具体高几点？这是像，像对，斜着走吧，你就只能走白鸽。啊，它只能这样走，对，它只能走白鸽。好，吃屎。土耳其。那我。是吗？你的后背我换掉了。哦，这是后。好。看我，再给我眼神。好，给道具拿走，道具拿就烧了。对对对。上面，他为什么腿那么大？因为里面加油了。把它点了。啊？你把垫子点了。对。哇，我吹熄了。不会咬人吗？它不咬人，不会的。我看它咬，它不咬，它不咬。小猫咪，不好意思，我小时候被黑猫，什么黑猫？黑猫抓伤过。那你怕了吗？不怕，不恐惧啊，我还养猫呢。它那只脚好可爱啊，弄到外面。我其实不怕猫，我能摸，但是如果让我跟它待在一起，我看你什么都不想。好委屈啊！亚轩，你可以转个方向，对对，面向我，对对对。那真的好委屈。好，乖一点啊，大咖啡。那下面哪个房子？有。
会。好。交杯过来。好，准备好。嗯，小四，你可以举高一点。啊？小四，你底下有一坨胶带呢。你是小四。你是小四。好，我们开始了。我今天想送我。好好，来看我，好，很好，稳一下，补两个，三，二，一，好，最后一个，很好。考刘志也可以了。哦，对对对，你们都一起看他那个手中的火。对，看那个小精的。小精不能玩过。好，然后看我的镜头。好，我再拍一个合影。听过一句话吗？玩火你要看。不会的，不会的。啊。他点燃，他点燃的好快呀、啊！就你把那个扔了。哎，我有点用不着了。妈的，就这么钻石，这张牌卷好了，卷三卷，别卷了，不卷。这是你二舅吗？因为多的我都认不清，但是都是跟我有关。这位了不起。黑金的盔甲，富贵中透露着一些低调，
所以他不是你二舅吗？走大舅。这是三舅。我三舅不是我三舅。你看这一身，这身貂毛，貂毛，白色的。白色的，还是一点点。你说当时在说什么？拿破仑指着天说：“你说发音对吗？”石头剪一包，出两张，三局两胜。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。啊！不留下我了。哦，下一局直接调三个，就是那个魏家族。哦，真是在家，新建的。他帽子，我这边和毛边子，一定是有人送的，千里马毛边的。你说这把刀利吗？浪费了土地。这样种出来的，它种上的草都是邪恶的味道。先生，咱们家种的是玉米，您不是植物什么主角？这样种的玉米就不香。先生，考虑再三，先生，把这块地给我占了。先生，你说什么？我说把这块地给我占了。把我家全部给我炸了，我要搬家。无线可以打给有线。可以。炸药还没有发明出来。把诺贝尔给我找出来。你说什么？把诺贝尔给我找出来。你拍什么？这位呢？我们家的魔术师。你好。表演一个。流魔术。哦啊，小伎俩。你家的魔术师他很有把戏吗？喝一口。小小伙儿，其实呢，他表演个喷火，表演个喷火呀。哼。哦，是对瓶吹。花瓣。还有这个魔法师。他不知道吗？那位是我培养了八千年的爸爸。也行，先生所言甚好。才出来的人才，有幸结交一番。孩子不懂事，把头发弄成这样，大家见谅。刚刚在我的装备期吗？哎，有了。大家可以看看跳舞，大家走一下，分散一点，不要那么聚。没了，你先换一下，我觉得行，我觉得可以，我觉得挺好。
来，烟喷起来，我要抓剧照了啊！那个小丁在那个台那儿等我，自己就行。我对，我要给你拍单人的照片。杯子里的是啥？一壶冰红茶，带着淡淡的柠檬香味。那不就是冰红茶吗？